亲爱的大熊，除夕夜了，有出去狂欢吗？群众倒数读秒，兴奋的声音从远方传来，仿佛是从火星传来般的遥远。有人在放烟火了，我拉开窗帘，烟花已灭了。唉，又慢了一步。过了几年没有电视的生活，觉得与整个社会严重脱节，日子竟好平淡，像这样举国欢腾的节日竟差点忘了。听中岛美雪，看黎浣熊诗集，我度过了跨年。看着中年诗人的寂寞之城，想起了一些老朋友，想跟你问声好，电话就在身边，但想你或许已经睡了。写张小卡，愿你青春如意。中年铁男，12月31日。 PS 冬日天一暗即昏沉入眠，夜里的梦又多又杂，天未亮就恍惚醒来，真伤脑筋。親愛的大雄，除夕夜了，有出去狂歡嗎？群眾倒數讀秒，興奮的聲音從遠處傳來，彷彿是從火星傳來般的遙遠。有人在放煙火了，我拉開窗簾，煙花已滅了。唉，又慢了一步。過了幾年沒有電視的生活，覺得與整個社會嚴重脫節，日子正好平淡，像這樣舉國歡騰的節日，竟差點忘了。聽中島美雪，看黎浣熊詩集，我度過了跨年。看着中年詩人的寂寞之城，想起了一些老朋友，想跟你問聲好，電話就在身邊，但想你或許已經睡了。寫張小卡，願你新春如意。